张凌赫可能会说话什么都注意一点，形象也会更加注意一点。张家伟的话就可能会更加本真一点，也不会叫我张家伟了，都叫我张凌赫。如果我不走这个圈，其实大概率还是会进入一个靠我专业比较近的工作，可能会比我现在规律一些，有可能像大家一样，早上8、9点上班，还要回去吃晚饭，然后每天就是上班下班，到了周六周末还有双休。张家伟最大的烦恼，这还真不可预知哎，可能是去做一些新的东西。很多人都问我说，如果回到7年前，你还会选择这个职业吗？我现在为止，我的选择一直是我还会选择。其实对我来说，对那时候的张家伟来说是一个新的东西。我觉得如果不做这一行，张家伟也会一直在想尝试更多新的东西，因为这是我个人所非常非常向往的一种东西，就是每天都有新的挑战，让我的好奇心驱使着我向前进。我对于张家伟的理解是我本人，而不是说是张凌赫的另外一面。只是说你在成为张凌赫的时候，可能要就是有角色在身上，有角色的任务在身上。张凌赫可能会说话什么都注意一点，形象也会更加注意一点，对外的那些露出的东西也希望自己更加阳光。张家伟的话就可能会更加本真一点。张凌赫不太会像张家伟一样去干很多自己喜欢的事儿。所以说，张家伟跟我更像，可能是更像私底下的我。张一克更多的会存在于角色，在剧组拍戏的时候，会有其他的角色影子在我身上。我不是这样的性格的人类。就比如说我平时遇到困难了，我不会去想，哎呀，我不应该去遇到这个困难，不应该选择这一行，我只会去想这个困难怎么会发生的，然后如何去解决。就是当下最重要的是解决困难，不是吗？而不是说是你面对困难而去后悔一些以前的选择，就没什么好后悔的。你选择另外一条路也会遇到另外的困难，解决问题最重要。是否有一套公式？还真没有公式。这个就我之前说我喜欢消化情绪的时候一个人待着，其实也是因为不知道该怎么办。虽然我是一个遇到问题会去想着解决问题的人，但是也不可能一上来就会解决问题嘛。在遇到新的问题的时候，我也会有情绪 down 的时候。你说把自己关在一个地方独处，也是在让自己尽量不要被情绪左右。几次这样的经验之后，你就知道，哦，原来这种情绪是可以通过，比如说分散注意力啊，或者说就是不要去陷到情绪里面这种行为方式啊，去把这个问题解决的。就是现在会好一点，现在不太会去把自己关在屋子里独处了。现在喜欢爱导过相机，我觉得这东西在我个人来说是不可或缺的，它会占用我非常非常多的精力，但是它会给我很多很多的快乐，并不是说真的是为了成片有多么的完美，就真的是这个过程会让我产生快乐。我如果没有这样的一个爱好，我平时会有很多事情都不知道该干什么。挺喜欢那个艾伦夏勒的作品的，他是比较偏黑白人文的那种类型。其实我现在也会比较喜欢拍这种故事了，还是从看到的风景开始，把这些风景记录下来是最基础的。我来拍我自己，我会拍怎样的封面大片？我比较喜欢往内收的照片，全景，不要特写。你真难到我了，我自己都不会摆动作呢。可能我如果掌机的话，我需要一个很会自己摆拍的模特，我来负责按快门就行。就是你说的那种极致，也是我自己性格了。我跟以前做题一样，真的如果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写出这个步骤，我会很难受。我搞相机也好，我要是搞不懂它的曝光为什么可以达到这么完美的效果，我也会很难受。我一定得去问一个为什么，然后那些为什么在我心里面有一个大概的逻辑之后，我才会很舒服的进行下去。我之前刷到过一个电影，是《白日梦想家》，他们里面的境界我是达不到的。他们里面看到一个风景，说的是我不想用相机来打扰这个风景出现在我眼前，我想去享受它。我现在的境界可能还是想记录下来，回去之后慢慢享受。但是我能理解他们那种心情。当你看到一个很特别的风景的时候，你真的会忘掉所有之前设想好的东西。
我感觉跟听音乐是一个道理。比如说在学生时代10年前一直循环听一首歌的时候，你在10年后再去听，你就会回想起那段时间的心境。我觉得拍照片也是，你10年前按下的快门，在10年后再去回看那一次，你就会想起按快门那瞬间你心里面在想些什么，那种回忆感会更加浓烈一点。就我终于可以穿上盔甲在战场上驰骋了。第一次演一个这么刚的角色，我觉得舍不得，我舍不得谢峥那套盔甲，我觉得我还没拍够。通过这些角色，我慢慢的自己也会了解自己，然后自己也会成长。在向远征，从重中逃难至此。无论你说什么，我都会答应你的。我想陪着你。Hello， 腾讯视频入戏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演员张凌赫。你当时拿到剧本，了解完谢峥这个角色是什么感受呢？第一次拿到剧本，其实我看了前10集嘛，它整个剧集的节奏会比较清晰一点，因为前期是被女主捡到了嘛，女主又是一个杀猪娘。我杀猪娘娘。姑娘有什么想要的心愿，可往大了说。养个20-30头猪。再往大了说。那就100头。所以他会说一些比较搞笑的话，然后我们之间互动也会比较活跃。但后来我再往后看之后，我会发现其实谢峥这个人物身上是有很大的反差的，因为他前期在大家的认为当中，他是一个杀伐果断，甚至说有一点冷血的人。但是他遇到了女主之后，他因为女主跟他的一些相处，从女主身上看到了他善良质朴的一面，谢峥也由此被女主所感化，被软化。他身上的家国的责任啊，或者说为正义伸张的这些理念啊，会越来越的激发出来，它形成了一个比较立体的角色。所以其实他们也是互相融化了对方。没错，互相成就，互相助力对方成长吧。而且感觉谢峥这个角色前后的反差也会非常大。对，他的观念会有大的变化，然后他对于具体的事件啊，或者说具体的敌人的一些态度也会有很大的变化。比如说对他舅舅，他前期可能以他的性格，他舅舅做了这么多伤害他的事儿，他会一刀把他舅舅给杀了。但是到了后期，经历了这么多人和事儿之后，他会觉得舅舅毕竟是舅舅，惩罚他的同时还得留一点生路，他变得更有人情味了。那你觉得这次拍摄下来和以往拍古装有什么不一样的体验和突破吗？我第一次演将军，看到这个剧本的时候，非常吸引我的一点，就我终于可以穿上盔甲在战场上驰骋了。这一次，我觉得跟我以往的古装角色最大的区别是，我拿起刀剑打戏打了非常多，第一次演一个这么刚的角色。大家都说张凌赫每天在我的首页骑马，是啊，对，好像拍了好多这种打戏，就是骑马的戏和打戏好多骑马的戏，带领我的将士们征战沙场的戏。第一次演将军嘛，演下来对这个将军的身份感受怎么样呢？很爽，很爽，终于有那种一人带领1000万军马击败敌军的感觉了，成就感是非常有的，驰骋沙场那种感觉。没错，我看到你当时好几场路透，真的是那种威风凛凛，就是有点类似于吃鸡岭，对对，吃鸡岭那个造型，骑着马那个出来。是因为我跟曾导都是游戏爱好者，然后那有很多共同点。游戏里面很多的造型我们会认为比较酷，所以说当时那个造型也是我跟曾导在定妆的时候商量了一下，说，哎，这个造型很有气势，在古代其实也是象征着将军归来的一个寓意嘛，所以说那就用，大家好像也没怎么用过。当时出来之后，大家会觉得很惊艳，就是以往古装剧里面没有试过遇到过，对，没见过。那你当时看这个剧本的时候，觉得说最期待谢峥的一场名场面是什么呢？我最喜欢的是刚开始出场的倒在雪地里的那一幕，和倒在雪地之前他被乱军砍伤逃离，从河里面出来的那些戏。那当时拍那些的时候感受怎么样？跟我想的一样，想的一样。而且有惊喜的地方是，我出场那场戏埋在雪里面，我以为只是说一个特别帅帅的镜头，然后对到我的脸，他躺在雪地里面，结果拍的时候曾导把我整个埋在了雪里面，我也第一次被就是整个被埋在地下，很有感觉，会更有实际的那种感觉，是不是？我自己的感受会更加真实，画面里呈现出来也会更加有冲击力。我以为只是那样一个镜头，结果曾导说你试试嘛，然后我就直接进去了。谢峥他是有很完整的这种成长线嘛，前后反差很大。那你在表演的时候会有什么不同的设计去呈现他这种成长吗？我其实还好，顶多就是人物关系上面前后态度得有差别。你面对同一句话、同一件事件，你前后人物不一样了，就会说出来的话也不一样。更多的小细节是在我的妆造上面。谢峥是我
所有的角色里面受伤最多的。通过他的妆造的受伤程度，就可以知道谢峥处于哪个状态。对，我看到好像有个下水的戏，那是全剧最初始的时候，是他被剪的时候吗？他被剪之前啊，被剪之前，对，被剪是第一幕，但是这个落水是被剪之前的闪回。所以就这个剧一直在受伤，也有对，一直在受伤，一直在疗伤，背上被拉了道口子啊，脸上被打了一拳，嘴唇被咬破了这种。他因为他的跨度很大嘛，你之前也有在古装剧里面演过这种跨度很大的角色，有杜华年。那像演这种跨度很大的角色，尤其是演到后期成熟的时候，是如何去把握他这种状态呢？人物关系、对待事件的态度，其实我觉得角色的年龄也好，角色的成长状态也好，最大的表现就是表现在你对同一件事儿，你有不同的态度和不同的处理方式吧。就比如说谢峥在后期对于舅舅他会比较有人情味儿一点，但在前期他可能谢峥就是不会太搭理舅舅，而且对于舅舅这些事儿他会杀伐果断。在这种很年轻的阶段的时候去演这种跨越自己年龄阶段的状态，如何让大家相信，然后觉得说不是在故意扮成熟呢？还是得从自己出发，你从自身去找到自己内心和这个角色的契合点，然后再从这个契合点散发开来。如果我真的是我自身都不认为这个角色会做这种事儿，我再去演这样的一场戏，它是不成立的，在观众看来也会很假。所以说我能做的就是尽量从我自己内心去发掘，我张凌赫在面对这件事儿的时候会怎么做，然后通过我这个答案再去衍生说，他如果年龄上去了，经历这么多事儿，他会不会有什么改变？他这个角色是有点杀伐果断，而且是喜形不于色的。他可能没有情绪那么张烈的时候，如何去把握他这个状态呢？我会觉得一句台词你怎么去说，它的度要控制好，这是最重要的。它不是说喜怒不形于色就是没有情绪，是的，一句话怎么去把它说的有力度，最重要的是节奏，而且跟对手演员的配合也很重要。然后我看你之前有个演讲里面说，就是过去因为你是比较理科思维嘛，但是觉得说其实看剧本是需要这种感性的思维。那你觉得说在这次看剧本过程中，过去的这种理科思维和感性思维有过打架的时候吗？会有交错，算不上打架吧，因为理性思维可能是帮助我去读懂这个整个故事的脉络和逻辑，感性思维会针对具体的情感去让我去理解他这时候为什么会有这种情绪，然后再去合理的表达出来。所以说更多的时候理性跟感性是相辅相成的，不会有打架。我要做的就是把这两种东西结合起来，融合起来，把它融合到我的角色里面，让我去更好的完成这个角色。那有没有哪些戏份是觉得说很调动你的感性思维的？在闪回里面，在我成年之后的梦境里面，看到我妈妈和小时候的我在那个房间里面吃桂花糕，然后就因为我小时候的我吃了桂花糕，我妈妈上吊了。那种戏会比较需要我去调动我的情绪，而且当时拍摄的时候，我记得是第一次见我妈妈，也是这个戏刚开机不久，所以这时候我就特别的需要去用我的感性思维去把剧本里的一些情啊，或者说小时候的一些画面脑补到我的脑海中去，然后再把这个情绪调动起来。还有什么这种戏份是演的过程中是有这种心得的体会能展现出来的？我跟曾导还学到了挺多的。学到什么？曾导他是一个特别会拍氛围感的人。哦，对，一场戏怎么去展现它的压迫感，可能并不是说你台词说的多么有力度，而是整个氛围感。这就是我从曾导身上学习到的东西。就比如说我拍了一场我跟太监对峙的戏，全程可能没有几句台词，但是就是曾导他的镜头和他给我的一些肢体上的调度，让我觉得谢峥每一步都在往太监的脖子上架刀，有这种不怒自威的那种感觉。没错，没错。马上要告别谢峥了，想对他说点什么呢？我觉得舍不得我舍不得谢峥那套盔甲，拍到现在虽然说打戏拍了很多了，但是我觉得我还没拍够，还没拍够。我是第一次在这部戏，我觉得我每天拍打戏是非常开心的一个状态。今天又拍打戏了，好爽啊！为什么呢？就是这个爽的点是在哪？这一次这会不会跟就是男孩子喜好有关？男孩子喜欢舞刀弄枪，当上将军那种荣誉感。我觉得这些年我就是通过这些角色，我慢慢的自己也会了解自己，然后自己也会成长。那曾导拍的时候他是会跟你们调吗？就是说哎要怎么会，而且我们在拍摄的过程中他还会说，来你把手往上一点，你再往下一点，嘴再那个怎么样。有没有什么是和当初想象感觉反差非常大，体验很不一样的呢？有一场我跟女主醉酒之后
醉酒之后一起洗澡的戏，我以为只是一个非常小的木桶的浴缸，或者在里面拍一些那种就是缠绵的戏嘛。结果曾导给我们准备了一个东北那种浴场的超大的一个浴池，然后我们在里面像打架一样在里面拍那场戏。打架的这种缠绵戏吗？对对对，已经出乎我的意料了。对，那你们当时在拍的时候感受怎么样？既紧张又刺激吧？既紧张又刺激。不知道曾导下一秒会 Q 我们干嘛啊？那有没有什么，比如说当时他 Q 的让你非常吃惊的那种，或者非常意外的那种？他每 Q 一个都让我非常吃惊。我就是去尝试更多的角色，通过不同的角色去提高自己的业务能力，后面的路也可以走得更宽一点。大家就是会因为外形的一些东西忽略你的情绪的表达。我能做的就是把这些外形从我内心剔除掉，做好自己的事儿。我会去网上回复一些粉丝的评论，是因为我感受到他们给予我的爱意。至于说有一些人他会去因为我的这些话去所谓的审判我、批判我，那就让他们去批判我。如果我连这些权利都没有了，那我就不是一个完整的人了，而且我都不是一个完整人，我怎么去做演员呢？江畔何人初见月，江月何年初照人。Hello， 腾讯视频入戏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演员张凌赫。我感觉张凌赫在这几年经历过这一些角色之后，对于这些角色的理解啊，或者说这些角色的人生，你觉得会或多或少给自己留下什么印记或者影响吗？从自身出发嘛，可能每个角色身上都会有我张凌赫自己身上的一个特质。我自己其实也挺神奇的，我每演一部戏，在那个时间的状态里面，我自己性格也会发生变化。可能演狠厉的角色，那段时间我情绪就会不好。演谢峥，我就每天特别想运动，特别想运动。为什么？因为打架嘛，天天的，对啊，倒也是，对啊。这些年我就是通过这些角色，我慢慢的自己也会了解自己，然后自己也会成长。那以往其实也有很多演员前辈说，表演这个行业它是很在乎天赋的，天赋和后天的努力是如何去看待这两者的关系呢？天赋和后天的努力，天赋是什么呢？我认为我现在的浅薄的认知，天赋可能是共情能力和学习能力，这其实是作为演员你先天得具备的条件。后天的努力的话，那就是你愿意花多少的时间去研究角色，愿意花多少时间去练你的身材形表，这是后天的努力，是缺一不可的。所以像比如说你现在拿到一个角色、一个剧本，会前期做哪些准备呢？我会先去看整个故事，我想知道这个故事大概是怎么样的调性。天赋和努力，我觉得两者是相辅相成的嘛。你是过去从非科班转到表演行业嘛？是从19年到25年，好几年承载了这么多角色，保持着很高产的这种频率。现在下来，你觉得说自己对表演这个职业会更有信心吗？会。镜头前的松弛感其实跟我自己内心的信心是有很大的关系的。就我可能在前几年面对镜头的时候会有点怵，这2年可能更多的角色播出来之后，大家也会越来越对我有认可。我看到这些认可之后，对我自己的表演也会有更多的信心。越来越深入了解这个职业之后，我会发现其实本身做演员就是一个长期的学习过程，你不可能一蹴而就的。所以说把自己心态放平了，我在面对镜头的时候也会更加松弛。所以其实在每一段角色相遇的过程中，也是自己在不断的去总结它的过程。当然每一个角色其实都是对自我的一个提升。而且感觉刚聊下来，在这一次跟谢峥的旅程中，感觉又有更深一步的思考。对，更深一步的思考，然后从导演从对手演员身上也学到更多的东西。其实过去大家对你的讨论更多会聚焦在颜值帅这些方面，就是真的不夸张，就是我身边朋友全都在夸说张凌赫好帅。尤其过去其实你很多这种活动超级帅气出现的名场面，那你觉得颜值给艺人张凌赫有带来更多的信心吗？分场合吧，如果是出席活动这些颜值大家对我的称赞或者说对我的认可，我觉得是给我信心的。去参加活动，如果你觉得自己状态非常好，走出去也会不一样嘛。但是在演戏上面，我觉得都有利有弊。有利的话，可能因为接触的偶像剧会比较多，大家对我的选择会因为我的外形条件而去选择我，这是一个益处。弊端的话，我觉得在演戏过程当中并不是一件好事。大家可能在看我的戏或者说看我的镜头的时候，会太多的关注到说，哎呀，张凌赫今天帅不帅？张凌赫是不是比之前不帅了？他因为不帅，是不是因为他演得不好？会有这样的一些声音出来。所以说在演戏的过程当中，很可能会因为这些忽略到我自己对于角色对于那场戏的情绪表达。在演戏的时候，对你的这种心态其实也或多或少会有一些影响。对，会啊，我尽量去把这东西给记住掉，不太去在意说我这么去演帅不帅，这么去演
这镜头好不好看，这些东西都交给导演，我自己更多的是回归到角色本身去表达情绪就行了。再有一个更犀利一点的问题，就是当大家更聚焦在你的颜值上的时候，作为演员张凌赫来说，会觉得自己的演技被忽略吗？大家只关注你的颜值、你的脸，可能会看不到你的实力或者说你的演技。这东西不应该由我来评判。我有看到一个例子哈，莱昂纳多他以前很帅，但是一直没有拿到奥斯卡，后来之后他突破了一下，去演了《荒野猎人》，剔除了自己外在的一些条件，才得到大家的认可。我觉得这是一个存在的事实，大家就是会因为外形的一些东西去忽略你的情绪的表达。我能做的哈，就是把这些外形从我内心剔除掉，做好自己的事儿，做好自己演员的本职工作就行。我非常喜欢你这个回答，其实是自己内心更强大的一个表现。如果说这个东西是一个既定的事实，那我就把自己的业务能力更加提高呗。因为外界的评价是自己也无法去掌控的。是啊，是啊，对，交给大家。还有一个特别让我觉得很喜欢一点是，我觉得你现在还是保持着很强的火刃感，在跟粉丝的互动上面，保持火刃感是大家很想看到的。但是尤其是当你关注度越来越高的时候，势必有时候可能也会带来一些讨论。那你会有这个纠结吗？其实我内心不会，我会去网上回复一些粉丝的评论，是因为我感受到了他们给予我的爱意，所以说我愿意去把我的一些话说给他们听。但至于说有一些人他会去因为我的这些话去所谓的审判我、批判我，那就让他们去批判呗。我是一个非常爱国爱党的人，我是一个非常正能量的人。如果你因为我这些话让你觉得不舒服了，你来批判我，那也是你的事儿。我作为演员，我面向的是所有的观众，这也是在做真实的自己和这些喜欢的人的互动，对一个真实的表达。对，如果我连这些权利都没有了，那我就不是一个完整的人了。而且我都不是一个完整人，我怎么去做演员呢？大家想看到的也是一个真实、个性鲜活的一个演员。说到演艺圈，男艺人的竞争也一直非常激烈嘛，因为影视行业这个市场就是一个瞬息万变的这种市场。没错。那作为演员来说，你是如何去适应这个市场的？有多少人听到你的名字愿意去看一眼你的剧？这个其实是基于你自己以往的剧播出来多少角色会让大家记住，大家对你这个人有多少好感。但是话又说回来，其实一部剧好不好，演员只占一部分，有时候导演的呈现啊、剧本的呈现啊，整个大家的所有的配合都是一个整体的东西，而且其实是天时地利人和。对，是一个综合元素。对，而且观众审美也在变，每部剧一剧一命吧，都说不准。我现在想法很简单，我就是去尝试更多的角色。第一个是通过不同的角色去提高自己的业务能力，第二个是我也希望可以让更多的人看到我可以演不同的角色，然后这样的话我后面的路也可以走得更宽一点，这就是我自己想做的。你刚刚提到就是像这个造型，其实你也有提出一些自己的想法。那整个戏拍下来，还有哪些是你自己给出的一些建议和想法吗？加血，每集都必须有血，这是我跟曾导一起共同协商的结果。曾导是想营造出美强惨的感觉，然后我跟曾导说的是怎么去凸显我在战场上的英勇呢？那就给我加血吧，满脸给我加血，身上伤口越多越好。战斗力很强，虽然是伤口，但都是他的勋章。对对，满身都是勋章的感觉。